配妥专业的天文望远镜，不少人满心期待，在美国纽约人气地标哈德逊广场早早卡位，做好准备。 等着欣赏日全食美景。It looks like a crescent moon now because the cloud cover went over. Are you seeing the moon? I still see the moon. Just an interesting. 北美地区在当地时间8号迎来数年一度的日全食，从墨西哥太平洋沿海地区开始，一路到美国和加拿大多个城市都能看见。I got the last seat on this flight, the last one, and I got a window seat.And I said, you know what? I'm doing this. 暌违7年，日全食再度在美国出现，甚至有航空公司推出特别航班，让大家能在飞机上从高空中近距离欣赏日全食。随着月亮逐渐将整个太阳完全遮住，天空瞬间一片昏暗。位于观赏热点的德州民众看到眼前景象，兴奋不已，发出热烈欢呼声。这一次的日全食在美东时间下午2点7分，出现在墨西哥太平洋海岸的马萨兰，一路往东北方移动，最后在美东时间下午3点46分，在加拿大的纽芬兰结束。下一次北美地区得等到2044年才能再看到日全食的美景。进行文林自己网军报道。 立刻下载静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。